大家好，我是何峰醫生，我是一個耳鼻喉的專科醫生。今天來講就跟大家介紹一下一些關於睡眠窒息症的問題的。我想大家會有個疑問，為何是耳鼻喉科醫生會講睡眠窒息症？其實睡眠窒息症來講有幾科醫生都會參與的。第一個是睡眠耳鼻喉科醫生，第二個的話其實是你的兒科醫生，如果小朋友來計的話，成人的話是呼吸科醫生，是一個內科醫生的一個分支，還有精神科醫生都會是幫你看睡眠窒息症的。今天來講主要跟大家講一下不同的睡眠窒息症。其實什麼叫睡眠窒息症呢？睡眠窒息症其實顧名思義很簡單，就是你睡覺的時候你停止了呼吸，就是叫睡眠窒息了。如果以兒童睡眠窒息症來講的話，根據國際的診斷標準，其實一個小朋友睡覺的時候，如果每一個鐘頭裡面他停止呼吸的時間有多過10秒鐘的話，有一次這樣的停止呼吸，他就叫做睡眠窒息症了。睡眠窒息症來講其實都挺多的，其實簡單來講，在香港有研究報道，有一成的小朋友，即是 10% 的小朋友是會打鼻鼾的。而其中來講的話，以年齡的分層來計，在2至6歲的小朋友來講的話，有2至3% 的小朋友有睡眠窒息症，而在7至13歲的小朋友裡面，是有3至7% 是有睡眠窒息症，就是說都有一大部分的小朋友是有這個睡眠窒息的問題的。